医师，你上次不是说要讲几个打呼手术的案例吗？可以啊，我现在刚好有空，你做一下吧。第一个呢是一个重度睡眠呼吸综合症的病人，他原先呢都觉得自己睡得很好，是家人跟他说他打呼很大声，而且还会停止呼吸。后来呢，每天早上都觉得自己偏头痛，痛得很厉害。那第二个呢是一个刚服完兵役的病人，他在军中呢不仅是打呼很大声，影响到同袍，而且呢他睡觉的时候都会很鼻塞，塞到鼻子没办法呼吸。有时候呢，睡1-2个小时就会醒过来，甚至到最后还要坐着睡觉，所以一直拖到退伍才来找我开刀。那第三个呢，是一个有老婆小孩的病人，那他原本跟老婆一起睡，但是后来被老婆嫌弃，所以他只好跟他儿子一起睡。那儿子小时候呢，晚上会被他吵得起来大哭，那结果他长大一点呢，就不哭了，还会起来打他，让他也不好睡。所以呢，做了打呼手术不仅仅是救了你自己，你的枕边人跟你的小孩也可以得到更好的睡眠品质。追踪徐医师，一夜好眠不打呼。